权甲基本的民权的民权，所以以街头巷尾的地点说，一直表达。当然，咱知影甲老尾，因为伊安尼影响力愈来愈大，互真济白人真心袂安，所以白人就动用了几个黑人甲老尾马路顶这种庆杀行为。但是我马路顶伊当时上大，伊的演讲甲伊的讲话。上得到感动就是，当伊讲话时阵，有三个足重要的力量。第一个力量就是伊真清楚，这个社会是爱和平的社会。所以当这个族群，这个黑人族群伫美国从歧视或者 discrimination 这种件事情，伊就真认真来表达，我毋是要来对抗白人，我是要来对抗的是。这个社会无平等，所以我就当得到平等。我毋是要来甲遮个欺负伊的白人，要来甲伊对抗，要来消灭，要来大家来做斗争一下。所以这是第一点，伊真清楚，用和平的手段来对抗受到侮辱的对方遮个所谓的白人的霸权的派。所以第一，当伊咧演讲咧讲话时阵。毋是咧对抗白人，毋是咧对抗即阵甲伊奴役的人，伊是要表达阮爱有自由，阮爱有平等，所以伊无去批判、甲侮辱、甲污蔑白人甲对方，这第一足重要。对马丁路德金咱知伊是足好伫做，伫教会内底受到造就，教会内底伊民主受到启发。过来第二，当伊咧讲话时阵，有一个真重要。伊会当，伊所讲话会当来帮助每一个人有理想、有知识、有理想来行家己的路，来行黑人会当行。这是第二，伊足清楚，伊要表达是啥。过来第三，伊要表达的是，要让每一个黑人未来会伊就爱用高丽甲俄论的表达来讲。所以马路咧面伫真济所在演讲，即摆拢互真济叫做传播学者、社会学家、心理学家，讲伊是上好的演讲。当伊演讲的时阵，伊有三个特色：第一个，伊讲话真冷静；第二，伊的讲话充满着活力甲张力；第三，伊用真深层深厚的内心的话来表达讲出。伊的所以马路去伊的演讲上感动人是安怎？伊毋是骂白人毋对，毋是骂社会毋对，毋是骂侮辱人遮的人，还是亵渎遮人的人，会毋对？伊讲 I have a dream， 我有一个梦想，我要甲咱所有的黑人甲白人来分享。I have a dream， 我有一个梦想，我有一个想象，我有一个梦想。这个梦想是啥物呢？咱的美国有一天，白人甲黑人真和平来创立美国的未来。所以所有的白人无查甲反对，所有的黑人感觉因为因的权利，因的人权，因的未来，伫这个梦想当中会当来完成。所以这是咱咧讲到，今仔日马丁路德金，伊伫迄个。白人控制甲黑人互相对敌的时阵，伊用安怎来讲话？伊就讲，我有一个梦，这个梦甲你讲，毋那白人黑人，咱就安怎？咱有一天，美国是一个上和平、上民主的国家，咱白人黑人同齐来拍。所以马丁路德金奉命的转美国，互美国的黑人民权运动。去互接受，所有的群众拢来支持，变成一把火燃烧的美国。当然有真济足保守的白人足惊，因为马丁路德金会带来对白人的革命，所以到后尾就叫白人去使用黑人提枪，甲马丁路德金拍死。但是虽然因为这过程，但是美国历史仍是。马丁路德金伊的后代。
嘛倒变家族，嘛倒变教会人，嘛无甲别人要求赔偿，嘛无甲别人要求爱什么来做报酬行为。所以咱今仔日伫咱的生活中间，咱安怎要做一个把金苹果放在银网上？这个圣经，这个故事，这圣经的经常咧讲，什么是好的讲话，什么是好的表达，什么是咱伫教会内底兄弟姊妹上好的沟通，就是爱用金的礼物放伫银的网仔内底。什么叫金的礼物？金的礼物就是咱咧学习用金的礼物方式来讲话。所以金苹果意思就是讲，咱来做一个社会感觉对咱是一个真贵气的人。这贵气毋是讲贵族，毋是讲穿真水，是咱讲话爱有知识，爱有修养，爱会晓体谅别人，爱会晓甲别人学乐，这叫做金的苹果。但是这个金的苹果爱伫倒位，才会感觉这个苹果上好，就是爱一个银网子内底，什么叫银网子？因为无共的场合，无共的所在，拢有无共款的代志，所以咱爱不同场合讲不同金苹果。所以他都我跟他开玩笑啊，换了位置交换爱。哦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换无共款的房仔，咱就爱开始学习讲无共款，但是毋是讲欺骗。毋是讲虚伪，是爱讲真诚。所以嘛，咱每一个兄弟姊妹会当学习，伫无共的场合，互相来学习，互相来鼓励；伫无共的场合，互相来支持。啊，不管讲什么话，咱爱记，拢是伫金苹果的面前，放伫无共款的网子内底，来展现出金苹果的结果。所以今仔日，可比咱老准是一个教会干部。当你上帝甲你放伫干部这个位置的时阵，你就要负起责任，来做指挥，来做规划，来做邀请。所以当咱伫教会当然是愈重要，咱就要愈谦卑来邀请别人来做。当咱伫教会内底，咱毋是干部，咱是一个部员，也是一个会员。咱学习来扶助，学习来配合，学习有意见来沟通，来做这个同。我伫顶个月，我有带一个学生去甲社区实习。这个学生是在职班学生，拢总差不多10个人，有的嘛有董事长，嘛有总经理，嘛有头家，嘛有社工员，嘛有志工，来修社会工作的社区实习。我就带伊去一个社区，迄社区啊教会同齐办活，办了算真成功。当然嘛有足侪问题，嘛有足侪意见，所以我就几10个实习生去参加因的迄个叫做迄个开活动的筹备会。开会时，人就咧思考，这筹备会是甲社区合办，嘛社区的人会当入咱教会，咱教会嘛会当甲伊合作。所以呢，各种的所在伫教会，去迄个社区建筑去学校，甲校长合作，然后每一站拢互遮的居民知影咱这个社区的历史甲文化，到庙仔遐所在，跟住庙仔听庙仔故事，搁到校以后集合伫遐做这海草。转来的时阵，就要转来教会换来社区中心牧场，所以教会出发。最后进入社区，这是真好的一个象征性甲规划。互咱的教会兄弟姊妹30-40个人，不管大人，不管囡仔，不管个人团体，大家拢出来做志工。我这10个学生，一半是基督徒，一半毋是，我就带伊去观察甲学习，才会。所以当咧规划的时阵，咱就看到社区理事长有一套看法。教会会长嘛一个看法，教会干部嘛佫一个看法，40%-50%拢共款，30%-40%无啥共款。大家就咧讨论。我10个实习生就几啊看，佫做记录，
可能咱在结束时，我有一个学生捌做过我的团队领导者就是总干事，爱着举手，就去甲迄个会长讲会长，像你们办这样活动是很好的，不过我们以前办活动是1怎样，2怎样，3怎样，4你们办的不对，5你们办的不恰当，6应该改善。我甲学生讲，这位同学请坐下来，你今天是学生，来听话。要学习会听话，不是会说话。你刚刚讲的都对，但是今天在这里讲都不对，在我课堂讲才对，请你乖乖给我坐下来。然后，因为伊为顶届伊的协会，伊领导是讲要来搬来遮，叫大家听伊的。伊要伊的妈都叫来遮听伊的，伊袂记遐叫做实心，虽然捌做总干事，佫有一个当时就讲到趣味，结束就老师啊。他们办的活动品质不好像我们以前公司一半都怎样，公董给他，你公司康数令出钱出100万，对不对？总经理交给大家来上班还有领薪水，当然大家拢听你的，今仔不是大家拢自贡的，谁比谁大，大家一样大，谁最大？会长最大，听我讲，因为头上会长的人最大，因为他是会长啊，所以他规划怎样，我们怎么办？我们就当干部呢，就全力干。什么叫全力干？不要意见，全力帮会长做事。这叫做放在不同的银行之所以咱今日这次起身起来，这协助哦。所以咱跟做上，咱来做上。第一，不要意见；第二个，不要建议；第三个，不要有批评。那你如果做到这3点，很快乐的回家，就是100分。如果你有批评和意见，就要扣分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场子是这一群干部的，听得懂吗？我要学习，爱学习谦卑。爱同学说，老师，这个我谦卑不下，我说不谦卑不行。现在的标准叫谦卑，再谦卑，就非常重。不谦卑，不再谦卑，就下海了。这样知道吗？所以你刚才来对，咱你看计划赶快。今仔日有一个人是会长，有一个人是干部，因情况，咱会当甲伊讨论，咱会当接受伊领导，咱着学习，真谦卑来接受。相信咱做领导者，买学习谦卑来听别人讲，咱就当伫咱的教会内底，伫咱的团体内底，伫咱服侍中间。互相体谅，互相来支持甲帮忙。最后，我要精品股放在银网子里面的这个精神。什么叫做精品股放在银网子？第一，咱教会有真侪团客，真侪场合，咱就一个房啊，大家伫无共的房啊内底，无共的小组内底，伫遐咧，诚做咱的兄弟姊妹。伫无共的房仔中间，每一个房仔拢无共款。有的房仔是足纪律的，有的房仔是足松散的，有的房仔是足夸张的，有的房仔是破了一大堆，有的房仔是真正的，拢无共款。咱学习去欣赏无共款。我家己做社会工作，去做一个社区，做一个社区也无共款。有的社区是烂到要死，但是从来不会倒闭；有的社区是好得不得了，每天都在革命。请问拄者较好，我感觉哪拢真好，是安怎？不断革命的人有不断内在的反省。从来不革命、不太做事的，从来不会倒闭，大家生活的都很好，对不对？跟下台也没有不好。咱做一个干部，咱做一个基督徒，咱做一个同工，爱当欣赏。无共款的房仔，但是咱伫房仔内底爱做精品，什么精品户？讲话也有理性，爱晓学了别人，爱晓帮助别人，爱晓配合别人，爱个房仔就愈来愈强。咱家庭中间嘛是共款，无共款的家庭，讲无共款的房仔，所以有真正人告诉。
啊，你做家庭婚姻专家产检出咱老师吼，啊，亲像家庭找你有办法解决，我讲拢无办法，我拢无办法解决，我唯一解决就是互因家己解决，安尼有无？所以咱有一句叫做“清官难断什么家务事”，所以上好解决是安怎？阮甲伊坐落来，听因兜的人啊是啥物人，啊，这个人啊有啥物优点，咱较鼓励。这个人啊有啥物缺点呢？咱嘛甲伊讨论，但是莫批评哦，莫批判，莫批免批评，因为上歹的人啊，可能上好，上歹的人啊，可能上有意思的。咱会感觉安尼人啊，足歹，啊，回头来讲，啊，遮尔歹，啊，足好个啊。因为伊有伊个歹的原因，甲伊标准，咱学习以后，欣赏以后，每一个家庭拢有当活较认真处理一块的夫妻情。所以，嘛，咱所有听众们，伫咱的家庭中间，伫咱的工作中间，伫咱教会中间，伫咱的迄个无共款的团体中间，伫无共款的帮忙时阵，咱啊几项代志无改变，就是咱做一个金的领导，会晓学落人，会晓赞美人，会晓配合人，会晓帮助人。啊，讲一回回来做主，请参照啊。亲爱的朋友，上帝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会当互阮学习，伫10年内底，甲阮教示的，就是阮会当哪亲像金的领导，对上帝互阮的智慧，互阮每一个人智慧、甲知识、甲财力、甲阮的品质，来伫无共款的网仔内底来学努力。